他挂了电话，嘴角的弧度还没下去，还没等他反应过来，手里的电话就被粗暴地拿走了。蓝湛，你干嘛？不许！魏无羡的话还没说完，就对上一双眼，浅色的眼眸流淌出的火焰，瞬间把他的理智燃烧殆尽。蓝忘机站在他面前，神色似乎与往常无异，但魏无羡余光瞥见那把一双腿包裹的修长的西裤下，只有一只白色的拖鞋。看来果然是醉了。洒在蓝忘机上妆上的红酒，随着体温晕染了空气，像一张看不见的红色雾网，把两个人罩在玄关中央。魏无羡把酒杯放在一旁，双手环上对面人的脖颈，嘴角的弧度勾得更大了。忘机哥哥，不许什么呀？他在心里默默鼓励了自己，然后把嘴唇贴上蓝忘机的脸颊，感受到一丝热感。蓝忘机的身体被冰凉的纯正住了，连带着呼吸都发出紊乱的节奏。他双手微微抬起，像刚刚那样虚环住了怀里的人。是不许这样吗？魏无羡像那晚一样，伸出红舌，在如玉的脸颊上舔了一下，又湿又温的触感随着酒精的作用放大到了极限。魏无羡又舔了一下，像品尝什么人间美味。他想问问你喜欢我吗，话到嘴边变成了忘机哥哥，你喜欢这样吗？似乎这样问了，即便被拒绝，也不过是不喜欢这样，而不是不喜欢我。醉酒中的另一个人沉默着不答。在魏无羡看来，这似乎就是拒绝。他不禁庆幸刚才让蓝忘机喝了酒，毕竟他醒来以后应该是什么都不记得了。沉默就像一扇不存在的屏风，随着时间的流逝，越展越开，生生把正在相拥的两个人分隔开来。魏无羡叹了一口气，把嘴唇从人间美味上离开，把脸埋到了蓝忘机的脖颈，深深吸了一口，冷清的檀香味灌满整个肺腑，轻轻地说：不喜欢也。一股巨大的力量把他拥入怀中，紧到他无法呼吸。刚刚洒在西装上的红酒随着零距离的怀抱放大了他的嗅觉，混入了檀香的清冷，搅得人心神不宁。喜，低磁的声音从耳边传来，让他心如肋骨，在静谧的夜里分不出到底是谁的心在死命的跳动。魏无羡把头偏了偏，正对上蓝忘机也偏了偏头，四目相对。魏无羡噗呲一下笑出了声音，他的眼眸许是因为醉酒氤氲了雾气，但也可能是因为刚刚的话只说了一半，好看的桃花眼扬了起来，脸色还因为酒精和刚刚的紧张情绪微微潮红。他把一只手抚上蓝忘机的脸，修长的手指在滚烫的脸颊上轻轻摩挲。他笑着说：蓝湛，你可真害羞啊，喝完酒完全看不出来，脸还这么烫。蓝忘机的眼眸一眨不眨地注视着他，透过暖黄的廊灯，魏无羡在眼眸里看到了自己。可以听心跳。蓝忘机把魏无羡放在自己脸上作乱的手拿到了胸口。我现在的心跳也很快啊，所以魏无羡的眼角挑了挑，倒我听不出来。他说这话的时候完全没有觉得任何不好意思，又反手从蓝忘机的胸口上抓住了，往自己胸口上放。不信你也摸摸我的。蓝忘机的手在放上魏无羡胸膛的时候，被酒精催温的身体烫了一下，只温柔的在那处抚了一下，就乖乖的又还回了肩膀。魏无羡感觉被拥得更紧了，他轻笑了一声，把自己那只手顺着蓝忘机西服上好笔挺的面料滑了下去，握在一处，带着一点摄魂的意味，放低声音说：我的好哥哥，你既然说喜欢我，不会是打算就这样抱着我一晚吧？他深感自己在情事上有一种无师自通的下流，还要摆出一副毫不在意的大方。蓝忘机被暖光照亮的眼神暗淡下来，他伸手扣住了怀中人的后脑，一股掺杂了辛辣、果甜和清冷檀香的嘴唇粗暴地吻上了这只没完没了的嘴巴。魏无羡立刻被吻得方寸大乱，又舍不得这朝思暮想的缠绵，只好在对方攻城略地的片刻间，发出小兽一样的呜咽声。成年人的情欲被酒精发酵后，永远带着分出胜负的不冷静。这个绵长附带着无尽占有欲的吻结束的时候，蓝忘机在他的下唇狠狠咬了一下。魏无羡如同一只干涸的鱼游到了甘泉边，大口呼吸着空气。然而在一波亲吻来临时，他情愿做一只干涸的鱼。原本就混了各种酒味的衣衫被粗暴扔了一地，待魏无羡恢复神智的时候，他已经被蓝忘机压在身下。客卧的床似乎跟主卧也没有什么分别，
亮白的台灯在夜里刺激了他勉强睁开的眼，流出几滴眼泪，然后又被人悉数吻去。人生最美好不过于此。魏无羡双手被蓝忘机用手固定在枕头上，又被一个深吻亲到双腿发软。还好是在床上，腿软也没什么关系，他迷迷糊糊的想。蓝忘机还穿着那件洒过红酒的西装，魏无羡挣扎了一下，想伸手去帮眼前人脱下这件不符合他干净人设的衣衫。后者觉察了他的意图，放开禁锢他的手，只轻轻在他的腰侧流连辗转，胳膊下意识地向后伸展，右手刚好滑到了柔软的枕下，摸到一个又圆又硬的指环，